离空难上厕所在这边我同情哭说低头八点那一二七四啦七四啦啦阴天七四的龙的吧夜空七四七四的吧里啊我上的是不言不明不白的头满胸满胸观众 Emblem 的 Blossion 可以吗？Fabulous 他那听一听就知道是全部他妈不准他听他不是唱什么歌都不会准对啊 他很屌我在每次搭车他唱歌他都不准他那个调首先就错了然后重点是我觉得他的我哆来咪发嗦我觉得他搞不好所有的都在生发了他搞不好是一堆生的啊你他妈又觉得音感了那边讲有啊不是可是我听得出来啊我觉得他其实我觉得他是走爵士风他唱的蛮爵士乐爵士的乐理就是不太论那个音感爵士不是就没有规则二三到四对对对没有规则就想怎么唱怎么唱我觉得他是走爵士风